你朋友蛮逗的，你是在那个队里面跟他认识的？啊，对，我那个朋友在泰坦打球，然后我之前在英国的时候有在学校的英式橄榄球玩过一阵子。哎，那你腰旗橄榄球有被撞飞吗？有啊，我有一次，而且我是在场边看，然后有一个巨大的一个，我估计有200多斤吧，一个男的，然后他这样冲过来，刹不下车来，然后直接他是这样撞的我，我整个被他撞飞，这样躺到地上，有大概半分钟吧，我整个人是懵的，就是周围的人都喊我说，哎，晚上我说有没有事，有没有事，我是说不出话来，感觉被辆小汽车撞了，对，就是那种浑身上下五脏六腑都晃了一下。好可怕！我之前也被别人撞过。你？对。你不可能被撞飞吧？在以前在英式橄榄球在学校里的时候，就是我一碰我就飞了，就整个人是滑出去的，平移出去的。我之前是这又撞又肥的，后来瘦下来了，现在瘦的比较多。那你怎么想着要减下来啊？为什么？一方面是身体，一方面是。那个当时喜欢女生，结果人家嫌我太胖了。对。那后来瘦下来的有喜欢你吗？后来太瘦了，瘦得跟细狗一样，又不喜欢了。凭什么要是我？哎，我们真的是一模一样的配色哎，然后他裤子也是白色的。我现在才看到你的裤子是白色的，对，然后你看我也白的，然后他这里也白的，对，我们都是一个配色。我们今天女生全部都是同一种。哦，酷，而且都是我们自己搭的哦，我这身也是我自己搭的，一些闪粉，对的呢，蜡笔小新，美女，你喜欢吃青椒吗？不是这样的，那边那位姐姐，你要不要吃青椒啊？我就记得这一句，姐姐你想吃，你喜欢吃青椒吗？小白出去散步了。动感超人，哎，他声音有点像。Cool。哎，你也带了一个红绳呢？我也带了一个。我是来了上海，来之前去那个城隍庙求的。我是在静安寺。哦。挥棒的时候，你记得那个手臂？嗯。一定要夹住你的躯干哦，推出去的时候，如果你不夹住，你的这边很容易受伤，手腕容易受伤。推出去，夹住，然后转过去。明白。对。我会往你的。啊？就在这儿？我就在这儿，这么近啊？你不要怕我。哦。我很温柔的。我有点害怕。来。然后我要这样冲着你吗？不，你不要往他头上打。来，一。2、3，哎，可以，哎、很好，打得动就可以。再来一个，试一下。姿势摆对，姿势摆对，脚太站得太窄了。1、2、3。啊！没事，我感觉你打得比我好，完蛋了。啊！救命啊！你老师跟我说，你以前是不是跳芭蕾舞的？没有。没事，我待会儿陪你一起芭蕾。好，我们双人芭蕾，好吧？是两小天鹅了，哦不，是一个天鹅加一个周黑鸭。周黑鸭，我的老变周黑鸭了。啊，忘了，你要我帮你调一下吧。还要这边先。对。然后就稍微往上带点，往上一点。这样吗？对，这样子放好。嗯。然后这样子接地滚，来，往中间人。好，这是个摇个花手吗？看来你没少摇。给抛，轻轻的抛。可是这样它不会在地上滚过来啊，手套不需要触地啊，直接拖给他。你们在玩一种很新的橄榄，就练那个接球手感嘛。这是乒乓吧？来吧。你记得拿手套去接啊。嗯。打开。你是手套戴对了没？戴对了，但是有点大，我有点。这是你手太小了。来。我有点驾驭不住它。休息。